欢迎继续收看《台湾史望春风》。我们知道韩战爆发之后，美国为了防共的需要啊，在台湾的蒋政权呢，他不放了，所以也极力的支持他。所以我们知道这个1950年代之后啊，也就是韩战爆发之后，蒋政权那当然得到了国际的靠山。那么当时的蒋介石也很希望这个国际啊，特别是美国能够帮忙，能够那个结成一个军事结盟的伙伴啊。那我们知道在1954年这个时候啊，我觉得这个东南亚公约组织正在酝酿。这个东南亚公约组织当然是针对的共产世界啊，就好像欧洲的那个北大西洋公约一样的那个一样的这个性质、可是我们发现说，东南亚公约组织在酝酿的时候啊，东南亚这些国家呢，他们其实并不希望台湾加入的。因为奇怪，你干不起被反共啊，而不是要共同围堵共党世界的势力吗？那我台湾这边蒋政权要跟你，你为什么不要呢？我们发现说，他当然不要，为什么？这跟那个那个保险哦，你若要去保险，你就爱先去先去检查。啊，你发现讲你癌症第三期，讲我不要跟你报，你温死的，我不要跟你报，就讲啊。所以当然就是讲，蒋政权跳到台湾来，我是你干嘛？准备两年反攻，三年扫荡，五年成功哦。你马上随时要跟中共打起来哦。我如果把你拉进来的话，你马上打仗，我这个东南亚公约全部要陪着跟你打，我才不要了。所以我就发现说，他们不是我发现的，就是蒋政权发现说，哇，糟糕了，这个你不让我加入的话哈，那我国际靠山显然失去这个势力嘛，怎么办？他就很希望美国加入。对，美国嘛就变嘛吼。美国嘛讲，我是一方面希望你台湾是做我的战略地位嘛。对对。可是我嘛就反了讲，你随时反攻大陆，我对你是有剪我嘛袂好。所以美国那个时候也很紧张嘛。就在这个时候，1954年哈，5月到8月之间，蒋介石在沿海哦发动好几次攻击哦。对。策略性啊，策略性攻击。这东西我讲到舟山群岛了哈，一江山呐，大陈岛啊，啊，当然金门马祖一大堆哈。另外，各位可以准备国军敌人嘛？对，舟山群岛阿呢？所以东西蒋介石就发动在那个沿海哈，出动攻击哦。对，结果呢，9月3号，南卡扎公823炮战哦，823炮之前还有个93炮战。9月3号，中共就大规模的炮击金门跟厦门，现在叫做93炮战。南卡扎公不上的那个著名哦，其实93炮战在823炮之前已经打了。而且当然规模没有后来那么大，但是其实也不小了哈。好，就在这个93炮战打完这一年的12月3号，美国终于答应，好跟你这个防御条约，但贵体接着中美共同防御条约，时间就是在1954年的12月3号，不变了哈。对对对，来保存点公开嘛，防御条约有什么特别的性质？其实那个防御条约啊，其实很简单讲，就是说。其实美国哈是等于协防台湾，可是他那个台湾协防台湾的那个领土的范围啊，就是所谓英文是那个 territory 那个我们讲一个领土的范围，但是很清楚是讲台湾跟澎湖了。然后美国就是指说他哈西太平洋地区所管辖得到的那一些岛屿，就是变成是美国等于是整个西太平洋的那个安全防卫的系统这样。所以我们其实很重要注意到那个字眼哦，因为那句话都就习惯光台澎金嘛，台澎金嘛。其实在那个1954年一直到1979年都一直有效的那个中美协防条约，其实它所指的话其实是台湾澎湖而已，不包括金门，还不包括金门马祖，很清楚的。不对不对，那重点在这里、所以而且还有一个外延信息，就是协防条约只负责防御。对，你如果你被反攻假如会领导代表，对对，我是没被背你。对，所以你如果遭到攻击，我美国会出兵协防。对，所以他特别强调这个条约的性质呢是防御性质，对，而不是攻击的性质。对，所以我们很注意它呢，其实我们都是叫协防条约，协防就防卫，防御协助防卫那个意思。好，那么就在这个这种叫做中美啊，对对，中没有错，其实这是美国跟台湾之间的这个协防条约。这个条约一定的一个月后，时间只是到了1955年了，民国44年了，对，1月20号，中共就发动了一次攻击，对，因为来测试啊，那你们看，一起被测试，没错，打这个一江山，一种一江山呢是浙江的外海，对，一江山是蒋介石的军队在那里，中共就发动攻击一江山，结果在几个小时之内，一江山全军覆没，很可怜的，好了，一江山全军覆没之后呢，附近的大陈岛，哇，马上面临威胁了，所以东西。这个一江山发生问题的时候啊，这个美国哈，
迄、那个迄种是艾森豪，艾森豪向国会哈、提出一个咨文啊，提供哈在必要的时候，美国应该派部队协防台湾、澎湖以及相关地区的，已经需要做模糊相关地区，模糊一点，模糊一点。啊，东西两参众两院马上通过，毕竟就是台湾决议案。提供后，你阿强阿刚出手哈、我这边有咧来准备咧，对啦。啊，但是这个台湾决议案虽然是要帮忙哦，不过并无表示讲。立国战前功，您在驻军这么多，在这个外岛、对对对，是有必要的。以立国的观念里面说，你既然不反攻大陆嘛，因为中美共同防御条约来对已经暗示我，或者答应说这是一个协防，这是一个防御，而不是主动攻击。所以你如果不主动攻击去反攻大陆的话，你就在外。